好，马上带您看到的是台中在昨天又传出枪响，有两名男子遭人近距离开18枪，造成一死一伤。而台中市长胡志强表示，这一枪好像就打在他的身上，让他颜面尽失。而其中中弹身亡的翁姓男子，他在82年就曾经杀人入狱，还曾经海扁过立委严清标的儿子，最后是李光头道歉，在黑道上的作风颇受争议。大白天黑道疑似当街寻仇，死者还被以激进行刑的方式枪击。29号，检方在殡仪馆内相验，而馆外全都是黑衣人，警方高度戒备。你有跟他的那个同居，你有讲述了一些恩怨哦。那当然不止一条的恩怨，那我们要每一条的恩怨，一条一条的去厘清。根据了解，遭了枪击身亡的翁姓男子是中部日前才过世的角头龚斌的爱将。翁姓男子几年前犯下多起掳人杀人的案件，曾被囚处过死刑，但几年后他出狱，转而经营赌场和酒店。而脾气火爆的他，还曾经在早餐店痛扁过立委严清标儿子，最后登门道歉。无啦，迄无影啦，迄人炒作。但嘛好，别我酒恁落有当时，你去酒恁落有当时，你嘛会酒醉哦，对不？哎，无啥。只是黑道疑似个人恩怨，在大白天开枪扫射，这回又发生在台中市。市长胡志强脸色铁青，表示这一枪也打到他了。最近两三个月啊，突然间又爆起这一股风潮，我觉得非常对不起市民，严重的向黑道再彻底的宣战。每一枪我都感觉是打在我的身上。台中市连续发生了重大治安事件，胡志强现在不只要参加环保会议扫厕所应该认真，更应该好好想一想，要如何扫除黑道，还给台中市民安定的生活环境。民选连线，谢云寿生台中报道。